再来看昨午有4台中国海警船又搁驶来咱金门的限制水域，中国是继续伫台海附近的活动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昨发表2025年新年的贺词，啥嘛无法度阻挡统一的大势。学者指出讲，习近平的单位甲过去是差无偌济，搁继续打压台湾。另外，针对中国拒绝甲咱对话，海基会董事长吴鸿山是认为，对方无了解咱台湾社会结构，搁有民众的心理。中国持续对台湾文攻武吓。2024年的上尾一天，有4架中国海警船搁走入来金门的限制水域。从2024年伫金门发生2月14中国快艇下过界，伫金门海峡摒弃的案件。中国海警伫2月底，国防部宣布对金门海峡执行常态性执法，到达已经侵扰金门海峡有加52界。你进入中华民国境限制水域，严重破坏区域和平稳定，影响海上航行安全及交通秩序，请立即转向驶离。国防部初一公布到早起6点为止，过去24点钟内侦查到2架次的中国军机，其中1架下过海峡中线。另外侦查到7架次的中国军舰持续伫台海附近的活动。中国军机军舰持续扰乱台湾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31发表2025新年贺词，有关台湾的内容引起关注。两岸同胞一家亲，谁也无法隔断我们的血脉亲情。谁也不能阻挡祖国统一的历史大势。新年的这个演说里面，我觉得承袭过去大概的这个用字遣词，中国大陆的对台政策大概基本原则是不会变，反独第一优先，促统，然后还有反对外在势力的干预。学者分析，习近平新年谈话有关台湾的段落，长度甲用字的强度、语气虽然甲过去差无偌济，不过2025年也是要注意中国铺设地带的侵扰，军事外交持续打压台湾。对岸以民选的民进党政府不接受九二共识作为理由终止对话，却跟非政府的团体或者个人水乳交融。这是对岸不了解台湾社会结构，不了解台湾的社会的群众心理。海基会董事长吴鸿山批评中国各方面继续对话，伊强调讲交流、对话、和平发展，才会当增加两岸人民的福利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